今年早些时候，Meta 推出了 VoiceBox，可以执行编辑、采样和风格化等语音生成任务。现在他们又推出 VoiceBox 2.0版本 AudioBox，该模型可以结合使用语音输入和自然语言文本提示来生成语音和音效，从而可以轻松地为各种场景建自定义音频。例如，可以根据文本提示生成一条流淌的河流和鸟儿在鸣叫，或在大教堂中悲伤而缓慢地说话的语音。Meta 称，据其所知，AudioBox 是第一个支持语音和文本双输入，以进行自由语音重新设计的模型。Meta 将在接下来的几周内开放基于 AudioBox 的应用程序，以及展示 AudioBox 功能的交互式演示。